在湖口休息区休息一下了哈，要不然这个新竹系统很容易塞车哈，塞住很难受，不如就放轻松，在休息站先休息一下，顺便买个金牛角，因为小阿姨喜欢吃啊。有时候现在装修紧了，他忘记从台北带单喽，还好休息区有卖哈，真的是有时候真的一个人然后忙那么多的事情，脑袋瓜装那么多东西哦，弄也别给你的。是刚好我还有一点点的私房钱呢哈，可以用一下了哈。开着我就想说，我这晚上没有在台中，明天下午要开会，如果没有在台中住这个像去高雄那个背包客的饭店的话，好，那我如果假设我冲到了台南或高雄，或许讲找下台南跟高雄的民意代表站走我怎么你给我下款？不太可能啊，太累了哦。因为明天会议我也很专心听哦。所以最主要是疫后的特别预算，针对这个跟出报纸也有相关哦，也带动一些传统产业的升级了哈。最主要是这样了哈，因为太累了，也太久没有放轻松哈。那刚好有大甲妈哈，大甲妈到了北斗哈。我在想一个问题呀，之前来这个北斗电安宫哈。阿扁跟我握手之后就抓进去关了，你马英九刚从中国回来哈，那是不是今天我去天安宫之后，他也会被抓进去关哈？他就跑去中国讲那些话。刚才我开车的时候稍微听了一下电台哈，我不知道那个主持人叫什么名字哈，他误解了9·2共识，他只有说他自己中国国民党所想的，问题是中国习近平的9·2共识是一个中国，是要统一的。你中国国民党只是为了要做生意，恁有几唱咧中国遐？你咧讲你的什么9·2，什么个表啦，什么话无？李登辉总统生前都已经讲啊，迄是舒淇家己后边编的，都无迄个代志。为什么一定要逼台湾人去做中国人呢？美国拜登总统因的祖先为英国移民到美国去，伊即个是美国人。即摆国务卿布林肯，伊是犹太民族的后裔，伊即摆嘛是美国人。因的副总统，因的妈妈为南印度，搁较早为北爱尔兰移民到美国，伊即摆嘛是美国人。川普因的祖先为德国，去美国起厝，因阿公啊，人即摆嘛是美国人。来台湾访问迄个前国务卿蓬佩奥，伊的祖先为意大利，搬去美国，人即摆嘛是美国人。这说明什么？你的祖先、你的祖先为倒位来是一回事，你即摆住倒位是倒位啦。对，到尾你即摆我伫中华读书，我在湖口出生，但我现在住台北。你也可以说你是西州人，你也可以说你是湖口人，你也可以说你是台北市的哪一区的人，看你的认同嘛，是不是？很奇怪呢，一样都是读书，为什么有些可以读到卡恰啪起，真的很奇怪呢？这样子会害得后代子孙他们的国家认同。他们的路没较快，为什么？蔡英文总统他最成功的一点，就是伊在这8年来对，把台湾推向了国际。你马上就硬要把台湾锁到中国去，做全世界生意不好吗？就只能做中国的生意吗？很奇怪呢，所以这个有时候主持广播电台我们少不了人讲啦，好不好？不是你想要怎么定义，而要我们把人的艺术，读册要读定义要问个清楚，不是你家己讲的。别人安怎认为？恁两个讲 OK， 有共同的共识，这才叫真相。就法官咧判案同款，大家去看伊拢讲白贼啊！法官要知啥讲是真的，你就爱智慧啊。这毋是看得出讲法官伊所下出来判决，哪一个要看得出法官读法律的程度啊？这就是我做一个记者要做的事。而且拍摄改吐啦，不然说真的有些法官也是不太行。为什么？养成教育，还有他的成长背景。为什么食过苦的法官，还是伊的家庭，算讲艰苦囡仔出身呢？除非是爱钱的啦，不然收钱。无一般讲这帮没，他比较能够去推动背水，所以他的判决比较不会太离谱。现在为什么要引进国民法官制度？读册出来讲个一回事，但是人民士农属农刚兄都有他的专业，和功课蛮亚点嘛。有时候你觉得说这个就这样啊，你考测养干嘛这样啊？人家工作不是那样啊，是这样子啊，是要彼此尊重一下了哈。今天我讲蛮好吃的，而且现在变化口味都不错。那我刚才来到了湖口这个
休息区又想到了前交通部长郭耀奇的官司了哈。男人武企业是一回事，但是属于要还给前交通部长郭耀奇的名誉哦，还是要还给人家啦。那癌症啊，唔知个我嘞，我唔知，因为真的忙太多事情哈。所以在过去国民党的党国司法人员真的要好好检讨，不要为了权力斗争，欧北去入人家的罪。因为我自己吃过亏，不行这样做了哈。所以为什么去听不同党派的民意代表因问政，有料没料哦，听就知道了，就免骗啦哈。有没有认真做事？不是在网络上哈，或者在媒体上才被唬烂。所以今天那个国民党的陈炳甫议员，因这是以前陈同光改了都头家的囝啦哈，因这过身了，伊甲接有缘，我就觉得讲得很对啊。凯案已经和囡仔上升了哈，儿虐，伊不会为了说要赚这个电视通告费3000、5000、6000、1万，造成家属的2次伤害。我是觉得他还算是一个很有道德的国民党的议员哈，所以记者是这样哈。如果你只是为了单方讲话，大概干嘛你不公平？但是我们就事论事，觉得他还有一个社会责任哈，还有一个责任心。那个爱勾嘞哈，本来你做吃的，你做什么行业就要有职业道德，做媒体也是一样啊。因为媒体乱象，我是一路上看过来。我跟我主持人，我都很喜欢接收大量资讯，也才知道说为贵体。到现在50多岁了，才知道说哦，以前都按你搞我搞，不乱搞，甚至有一些非法的流传在乡下地方，北部更看不干啊。但是以前是威权统治，还是为什么有一些知识分子也可以用关甚至凌敌的对啦。现在台湾人主政了啊，就说明什么？凌敌啊久啊，人家被谁买进行？直接讲你欺负他，他会跟别人讲，你传出去，你再怎么党国统治。港海游戏，人家还是会说啊，不可以这样做哈。这也是奉劝那些非民主国家。差不多了哈。无国界记者组织到香港去黎智英的案，他们没办法去听，我看看能不能争取看看去听看看。我的人我不会包庇。那英国曾经殖民统治治理的香港，被中国收回去之后，确实差很多哈。1997来一批。反送中运动又来了一批，但是这属于国家安全跟司法审判我觉得如果香港失去了当时英国治理时间属于国际金融中心的 sense 跟他司法的层次，他们的法官安内的输啊因为我觉得要把英国曾经就像日本曾经以台湾关归台湾人，但是他留下的水利建设有一些还不错的东西。这是国民党不能说以怕过中国人，不台湾人拖出去。其实以历史来讲，李孙文1911年成立的中华民国是在中国的土地呢，是台湾是日本人管的呢，需要这样念呐。我说有些真的是时间序都搞不清楚有些人说是批判台独分子，你要看嘛那，伊是讲有理无理，还是在骗钱。就如果说统一一样嘛，立法院每天米糖的嘛有啦，假的也有。现在非常的自由，自由到谁都可以去，不等于他去到这个地方是有贡献的我那是检察官我光从预算书跟他们过去的从政史我就可以抓出很多人是有问题的。OK。